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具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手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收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菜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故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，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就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
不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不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埵呵。恭诵弥勒咒苦真经。佛说弥勒咒苦经，弥勒下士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正好三圣，坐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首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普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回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鸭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楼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2遍得超生，十念3遍神鬼怕，往两邪魔化为尘，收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菜宝阿弥陀佛10后，1后，再后，3后，4后，5后，6后，7后，8后，9后，10后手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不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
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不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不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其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埵呵。恭诵弥勒咒苦真经。佛说弥勒咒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正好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浩兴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苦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浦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文渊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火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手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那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
十念一变神通大，十念两变得超生，十念三变神鬼怕，往两邪魔化为尘，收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菜宝阿弥陀佛10后1后再后3后4后5后6后7后8后9后10后手，回向文。回向文。心理讲师，请继续导。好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长宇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心理讲师，您要说您自己姓氏。我有说了。姓氏冯诗妮。姓氏洪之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无修香前贤，回向于无秋香前贤，恳叩请求，祈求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愿无秋香前贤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遍见慈尊容，即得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言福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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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